在那之前想对你说我愿意，你不必问，你也不必等，这一刻就值得爱到永恒。我该如何让你明白我爱你？在那之后你点头说我愿意，想照顾你，想守护着你，这一刻只想把你抱紧，这一刻只想把你抱紧。来，大风车这件事情解释一下。我觉得真的很抱歉哦，刚刚只转了大概1圈半左右。柳俊伟，我刚刚在那个彩排呢，要不要现在再给你一次机会？我跟你血死，来啦，来，认真哦，血死时间，阿伟，大风车，1、2、3，够阿伟，够阿伟，阿伟，我爱棒棒。